开始了，好，谢谢。让我先介绍一下冰峰医生。冰峰医生毕业于英国林肯大学针灸系，同时还拥有澳大利亚麦考里大学的商业硕士学位。他在2010年开始在英国行医至今，在英国著名医生街哈利斯郡跟诺丁汉开私立诊所。冰峰医生出生于中医世家。是广西博白福志祥的第四代传人，对经典中医有浓厚兴趣和深入研究，曾师从潘晓川教授学习研究真灵和天地易经，在王家鹏教授的指导下，系统研习五运六气的理论和临床应用。下面我们就有请冰峰医生介绍我们英国中医抗疫团队的一些病案分析，谢谢。谢谢啊，谢谢，谢明医师，谢谢你的介绍啊。各位老师啊，各位同道，大家好。那么呢，之前呢，我们聆听完这个张仲哲教授关于这 COVID-19 中西医预防和治疗经验分享啊，那么深感受益匪浅。那么他的的确确呢，是我们后辈学习的榜样和楷模。那我是英国的中医师冰峰。通过呢，香港中西医结合学会医学会这个平台呢。跟诸位呢分享我们五运六气中医抗疫团队在英国治疗新冠的一些临床体会。那么当然了，首先要感谢香港中文大学林志秀教授的真诚邀请，也要感谢我们英国的资深中医师谢明医师。那么正是呢谢明医师呢的积极组织和带领之下呢，我们呢团队呢才有了今天的一点成绩，才有了今天的分享。那我们抗疫团队的成绩的同时呢，也得到了社会的肯定。那么国内各个媒体呢进行了报道。那我们团队在一个多月的时间里呢，那么就先后通过这个网络会诊的形式啊，对超过30位以上的这个确诊的和疑似的新冠患者呢进行了远程治疗。他们没有一例最后呢需要送进医院急救，全部都获效和临床治愈。那么首先呢，请允许我分享一下，我们救助疑似和确诊患者，治疗后的反馈情况。这位呢，就叫 David 的病人，英国病人，他在3月26日就找到我们，那么然后呢，29日大家可以看到开始服用我们开出的这个中药，那么服药的第二天，大家请注意，服药第二天2个礼拜以来的持续腹泻就停止了，然后到了4月5日。也就是1个礼拜多一点的时间就已经基本痊愈。那么下面这个呢，是华人周女士的病案。那么我们呢，先来看一段这个视频。Linda，早上好。早上好。今天看你精神不错，最近情况挺好吧？挺好，不错。嗯。简单地讲一点点，就是。当时你联系我的情况，然后我是在4月19号晚上，我就跟着我爸妈去那个医院去看病，然后就是4月20号早上那个，接到医生的通知，说我爸妈是得了新冠病毒的病，他说没办法，就是等于没办法，医生早上是8点多就7点就到8点多，他说现在过世了。发烧的病情也比较紧张，情绪比较不是很稳定的那种。当时因为干爸干妈，都是因为新冠去世，您自己已经出现干咳、喉咙疼，有点身体发热、全身疲劳。谢谢你的谢医生。谢谢。我真的。好了这场突如其来的这个世纪瘟疫啊，可以说是把这个三口之家的华人家庭逼上了绝境。不过就短短2周的时间啊，与周女士相依为命的干爸干妈，就先后被 COVID-19 呢就夺去了生命。那绝望和恐惧之中的周女士呢，紧急就打通了谢明医师的电话。大家可以看到啊，经验丰富的谢明医师在电话中呢，3言2语就先将病人的情绪稳定下来，那么详细了解他的家庭病史以及发病特点之后，他马上就组织我们团队呢
进行网上的会诊，全力救助这位高度疑似的新冠病人周女士呢，就成为我们的工作重点之一了。在详尽的分析和定方之后，那我们就用特快专递啊，将中药邮寄给病人。那么周女士经过5天的中药治疗之后，啊，就已完全退烧，咳嗽啊、疲劳、头疼就明显减轻。那最后呢的临床痊愈，那么中医药及时有效的介入啊，周女士呢就得以从这个 COVID-19 的轻症中呢就康复，那么成为这场家庭悲剧中的唯一的幸存者。如果他的干爸干妈能够在症状的早中期就进行中药积极配合治疗的话呢，结局呢可能就会大不相同啊。从以上这两个病例呢，我们不难得出这样的结论，就是我们认为在 COVID-19 新冠病毒发病的初期，中药的早期介入为疾病的转归呢奠定了良好的基础啊。这应该是缩短 COVID-19 病程和防止疾病转重的一个关键。那接下来呢，请允许我花1-2分钟的时间简要回顾一下英国疫情发展情况。英国的 COVID-19 呢感染人数截止到6月6日累计确诊是28万多，累计死亡人数呢已经超过了4万。那么根据英国官方媒体 BBC 的报道啊，第一例的正式确诊病例是在2020年的1月31日在约克郡，到了3月11日啊 ,Michael 就被感染了，稍后我们将展开对这个 Michael 案的分析和讨论。那么18日的时候 ,Michael 被 NHS 确诊为新冠患者。23日啊，英国开始进入全面的封城状态。那么从英国确诊第一例的新冠病人到全面的封城啊，经历了漫长的2个月的时间。然而呢，早在首相宣布封城的前一周，我们英国呢大多数的中医师和中医诊所呢都已经开始自行停业啊，各种形式的电话诊疗啊、网诊呢啊，也正是从那个时候开始。那么前面我们提到的这个新冠的患者 Michael 就是在这个时候呢向我们呢打来了这个求助的电话。那么我们先看一段网络问诊的这个情况。Yes, basically, we're just trying to go back flashback a little bit. So, first of all, could you give us briefly tell us before you confirm the COVID-19? So, when did youthe symptoms start, and then you realize there's something going on, and then how did you feel by the time, and that kind of thing. Could you just read and tell us again? Yeah, I started to have a headache, and I started to feel unwell and started to cough. This developed over 2 days, so I thought this is serious, so I rang up the National Health Service, 911, I think it is, no, not 911, whatever it is, the number they have. And they went through a questionnaire and they said, okay, we're going to admit you to hospital and for an assessment. This they did, normal things, and the conclusion was that I had the virus. Conditions are that you definitely have the virus. And it was stable in a sense that the coughing was unbelievably awful, because you could not sleep, because you go to sleep medicine, which I took on faith, for obvious reasons. And I'm convinced that this had a significant effect on what the result was, in as much as that I have a heart condition, and I have other medical problems. And the consensus of opinion was that I was almost certain to die. This was told me by the doctors afterwards. Able to cope after sort of 10 days, the cough had virtually disappeared. It has left a slight impediment in my speaking voice, but I began to feel like a human being again. 好了，那么呢，根据这个 Michael 的描述啊，出现了这个典型的新冠症状之后，
最困扰他的，大家听见，就是持续性的咳嗽啊，以至于完全无法入睡。不到一周的时间里面呢，他病情呢就持续的加重。那送院之后确诊为这 COVID-19 阳性。然而呢，当时 NH 的应对措施就是说，为了保护医院有限的病床留给最需要的病人，只有在你病情严重程度威胁到了你的生命的时候呢，医院这个时候才接受救治啊，否则的话，即便你是确诊了新冠，也一律是送回家啊，进行自我隔离。那么好了，请注意啊 ，Michael 啊，他是一个80高龄的老人了、啊，常年呢患有多种的这个基础病，那主要呢是以心脏类的疾病为主。那么下面呢，这个就是西医的诊断结果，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么根据英国官方啊统计数据显示，90%的新冠死亡患者是有基础病的，那么或者属于60岁以上的年龄组啊。所以说从统计学的角度来讲呢。Michael 这样的患者一旦染上新冠，那么存活的可能性是非常非常的小的。那么值得一提的是呢 ，Michael 跟很多啊传统的英国人一样，之前对于中医一直都是持有怀疑态度的。当生死关头的 Michael 呢，就不得已抱着试一试的心态了，就开始尝试这个中药的治疗。当时他的情绪呢就极为低落啊，像 Michael 这样患有这个严重心脏病的这个病人呢。打了三个支架，大家可以看到，安装了这个心脏的这个起搏器，且不说其他的基础病了，那这就已经是属于这种我们叫 red flag， 那么有极高的这个治疗风险。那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中医啊，在英国啊，它是属于私家诊所的性质，那么一旦出现任何的问题啊，那你的行医生涯呢，可能就从此就结束。但是呢，救死扶伤，我们医者的天职。当时我们的团队呢，丝毫就没有犹豫啊，就立刻就进行了对 Michael 进行会诊。那么根据网诊情况啊，以及 Michael 发病的时间和舌诊情况、发病症状啊，他的先天体质等等，那我们就进行了分析。那么请看，这个呢就是中医五运六气分析诊断表。那往下分析之前呢，那么我们有必要。将我们如何通过五运六气理论来进行分析诊断的方法呢？做一个简要的说明。啊，那么我们从这个现代的西医，或者是从这个遗传学的角度来讲，那 DNA 呢，对于我们这个先天体质和我们的健康状况呢，它起到了决定性的作用。啊，那现在啊，被这个全世界范围内广泛的用于呢。COVID-19 诊断的这个 PCR 检测也是在围绕着 DNA 在做工作，可是呢，临床上 PCR 检测阴性也往往都不能够说明你没有染上新冠。那么随着现代医学的进一步的发展，那么我们就越来越发现 DNA 并不完全决定我们的一切。那在1980年代啊，逐渐就兴起了一门新的这个学科啊，叫做 epigenetics， 或者叫做表现遗传学，或者又叫做后遗传学啊。那么其中一个呢，非常具有影响力的啊生物学家啊，叫做 Bruce Lipton， 他在他的一本书中呢就指出啊 ，DNA 并不是决定我们命运的全部啊，环境影响啊，包括这个营养啊、压力啊、情感呢、啊，都可以修改基因，也就是说。决定人的啊身体健康状况、疾病等等，除了 DNA 之外，同时呢，都还受到包括环境、营养、情感在内的各种外部因素的影响。当然了，今天呢，我们不是来讨论这个 DNA 的发展的，我只是想呢，借用这个大家都熟知的 DNA 这么个概念啊，这个语境。来说明五运六气这个被誉为中医巅峰的学说它的基本理论机制。那么现在医学呢已经意识到人的身体健康状况以及疾病的发生不但受 DNA 的影响，还是其他外部环境和因素的综合影响的结果。而我们具有超过数千年的历史的中国传统中医五运六气
讨论的恰恰就是这个问题。那我们讲什么是五行六气呢？那什么叫做运气学呢？啊，那么一句话来概括，那就是运指的就是天干，气指的就是地支，运气学就是研究天干地支的学科。那实际上就类似今天我们讲的时间学与空间学，那或者叫做时空环境学，啊，研究时空环境对人啊造成的影响，那包括气候、物候等等因素啊，它是如何令人治病的。那好，了解了这些之后，那现在我们就回到刚刚讨论的新冠病例，再来看看这张五运六气先天体质分析图。那么在这张图里呢，其中大运图的这个部分啊，正好啊就是我们说的五运六气的 DNA 啊，它决定了一个人的先天体质情况。而这个情况呢，是他与生俱来的，那是其父母所赋予他的。那么他具体的表现就是他特定的出生年月日，但是呢最后啊决定他身体状况或者说疾病发生情况的呢，还包括时间因素和环境因素，甚至于后天的气候因素。那么这些在五运六气里呢，我们就用啊主运、客运、主气、客气这些符号，那你或者说觉得这些概念来代替。也就是说，他的健康状况不仅受他的先天体质影响，还受到这些后天因素的综合影响。那我们的老祖宗呢啊，在几千年前就已经指出了这个，现代医学最近才真正的意识到啊，或者是才真正的重视到。那么从 Michael 的五运六气 DNA 图谱，我们就可以看到，那么它的火元素和这个木元素都是加号。那么这个加号在五运六气里，我们说的太过，火木太过，也就是说，它的 DNA 里火的元素和木的元素太多了。我们都知道，中医讲的是阴阳平衡，太多或者太少啊，都可能出现啊病变。那我们看啊，中间这个圈啊，是它 DNA 的主元素。完全是一片火上加木的情况，干柴烈火不可收拾。在中医里呢，火主心，那主血液循环系统，主免疫系统等等等等。那好，那么回头再看看西医的诊断是什么，心脏病，心脏病，还是心脏病。你包括高血脂，高血压，是不是它都是血液相关的疾病呢？那另外我们看啊，大运 DNA 的外部因素情况是怎样的？那么主运是木啊，客运那是火太过，那主客气呢，它还是木火。那么它的外部因素呢，外部环境呢，它也是重重的见火。那么所有的这些信息都指向一个方向，那就是心脏系统或者说血液循环系统有问题。那么这跟西医的诊断，跟 Michael 的实际病情呢？完全一致，就是说中医的诊断呢，它是建立在有效的数据收集、严密的逻辑诊断推断之上的。至少来说，五运六气的应用它是这样的。那我们讲 DNA 不能决定一切啊，除了大运 DNA 之外，我们还分析了主客运、主客气这些环境因素对人的综合影响。可是我们发现没有？还有一个同样非常重要的因素呢，我们还没有涉及到。那什么因素呢？流年运气因素。那什么是流年运气因素呢？我们用现代的语言讲啊，它包括当前的气候环境因素、空气质量因素、人文因素，甚至地理因素等等。就是说如果说呢，大运 DNA 的和这个主客运、主客气这一些决定了一个人的先天体质的话，那么流年运气因素就是这个人当下今年啊的身体状况啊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那么在五运六气的应用里面，我们将因为大运 DNA 缺陷所造成的这个疾病啊叫做神机病，
类似于西医的 chronic disease 或者叫做慢性病，那么受当下的气候物候影响而致病，那么叫做气痢病，啊，类似于我们讲的这个 acute disease 或者叫做急发病，啊，那么很明显，那 COVID-19 呢，它就属于这个气痢病，也就是这个急发病的范畴。那么在五运六气里面，我们怎么看待 COVID-19 的发病病机的呢？那好了，那现在呢，我们从五运六气的角度来看一看，这 COVID-19 新冠病毒是如何发生的。那么从时间上来看，新冠疫情是2019年的12月初开始发现啊，大运为土不及，那所以呢，感染后呢，很多人他都有疲惫的症状，出现了腹泻啊、胃口下降啊等等。那么出现新冠肺炎的时间啊，它就为六之气，那客气呢，大家看到为少阳向火，那客运为火太过，客气和客运呢，它是影响地球生物圈的这个重要因素啊。那么这《黄帝内经》里面也有这个说明啊，比如在这个六元正气大论中啊，就明确的提出啊，发生瘟疫的运气条件都是在。客气为少阴君火或者少阳相火的情况下，那么2019年的六支气很明显就具有这样的条件了。那么少阳相火为暑热之气，适合病菌和病毒的生存环境。那比如历史上的几次的瘟疫情况都是这样，2003年的非典，那客气呢为少阴君火，你还像西班牙的大流感等等啊。所以呢，我们有理由认为啊，病毒的性质与这个少阳火气它有关啊。那王家鹏教授在他多年的研究中呢，就发现病毒啊，其实五行属木，或者说生于木而壮于火。那么新冠肺炎最后死亡都是炎症风暴导致的。那么炎症呢，在中医里面呢属于火。那么西医认为呢？是因为细菌感染啊导致，所以呢，任何病毒最后导致病人死亡都是木生火啊，最后多器官炎性剧烈反应啊，多器官感染死亡。那虽然我们知道少阳向火为病啊，既然我们知道它是少阳向火为病，我们在我们的这个中医经典啊，或者叫中医的中药的圣经啊，《伤寒论》中呢。那么治疗这个少阳病的代表方，我们都知道叫做小柴胡汤。那所以呢，我们在治疗上呢，啊，主要选择这个柴胡类的方。那么由于主运啊为水不足，所以呢，我们还应该加入那个像生地之类的这个补肾水。那么肾水呢，是我们的根本的。所以讲呢，我们还不能够照搬原方啊，必须知道变通之法。那变通之法。从何而来啊？那就是从五运六气而来啊。好了，我们顺便就提一下啊，到了2020年，司天为少阴君火，主管上半年的气候，那么与病毒呢同气，火克金。那么欧洲和美国呢受克严重。那么今年下半年的五支气克气又是少阳向火，可能呢这个病毒呢还有。复燃的危险啊，或者叫做隐患。那么所以建议大家呢常备一些啊中成药，比如说小柴胡颗粒啊，那么莲花清瘟胶囊啊等等啊。那么既然说从运气角度来讲，本次 COVID-19 十疫主要的原因是少阳向火为病，那么我们开方就能够有地方使了。大家请看啊，这是伤寒论里专门针对少阳病的小柴胡汤，和我们知常达变化柴而来的运气抗疫一号方，同时呢，也是我们针对本次疫情推出的预防方。那我们在小柴胡汤的基础上，那根据今年的运气情况，就加入了黄连、丹皮和白芍，也就是《辅心诀》里讲的。水中火啊，火中火和这个金中木，时间关系呢，我就不进一步展开分析了。那么我回头再看看 Michael 的案，
那是不是我们就可以方正对应呢？那么 Michael 呢，他先天体质重重见火为病，那偏偏又碰上 COVID-19 少阳向火的致病因素，就我们的运气抗疫一号房正好就是处理 Michael 病情的绝佳方案。当然了，我们俗话讲啊，针灸的秘诀啊在深浅，中药的秘诀呢啊在加减，是吧？那根据 Michael 的这个五行失衡的情况，那我们以运气一号方为基础，不改变原方啊，只是从单位药的剂量上和每日用药的次数以及用药的时间上啊进行了针对性的加减。那好，我们呢再来看一段这个网络啊会诊的这个视频啊。I'm convinced, that the medicine I took that was supplied to me by a Chinese doctor has a significant role to play in my A, surviving, and B, recovery. And that's about it. So after you the first time that you took the herbal medicine we prescribed to you, so how long did it take to see the improvement or a positive change, roughly? I think it was noticeable after about 2 or 3 days. I'm not getting worse. And I think that is a good way to describe it, because if I got worse, I would have passed away. No, we're not going to let that happen. Yeah. I should say, did they give you another test to confirm, COVID-19 is all clear? Yes. There was an opportunity which I took, and they said, the result came through that you are clear. Yeah, absolutely. It's almost as though a key was turned in a lock from being desperately ill to being ill, and then to start feeling a degree of recovery, if you understand. Absolutely. I mean, I've talked to a lot of people who, on the phone, friends and so forth. I said, for goodness sake, get yourself to a Chinese doctor. And my son, in fact, who lives in the southwest of England, said, there aren't any near here. And he was very sad. He hasn't got the virus, but, you know, he is also a great believer in this type of alternative medicine. 那好了，从这个前面的视频呢，我们就看到啊 ，Michael 呢在服用这个抗疫一号方之后的第三天，啊，持续咳嗽的症状呢很快就得到了缓解。那么接下来的两周、三周左右的时间呢，其余的症状呢也就逐渐的减轻或者消失。然而，在这个余症皆退的情况下，当时啊，咳嗽虽然说大幅度的缓解啊，但始终呢还是缠绵的不断。啊，断断续续还是在咳，有点咳啊。当我们追踪观察到这个情况之后呢，我们立刻就调整了用药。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给出了这个运气抗疫的二号方，就专门就针对 Michael 这类久咳不去的症状。那么用药之后，咳嗽的症状呢就随即消失啊。一周以后啊，前面提到 AHS 这个医院的护士呢，那就给 Michael 呢。再次进行了线上的这个回访和复诊，那当时对他的症状的改善呢大感惊奇啊，同时呢他也不得不充分肯定啊中药的积极的治疗的作用，那么中药治疗呢救了他的一命，那么后来呢AHS再次给他做这个给 Michael 的复检这个 PCR 的时候呢，结果显示就是阴性，那么至此呢 Michael 案呢就画上了一个可以说是圆满的句号。那么高龄啊高危的 Michael 啊是我们团队啊治疗的是第一例的这个新冠病人的，他的顺利康复啊就可以说极大的鼓舞了我们团队啊对中医药啊对居家隔离中的轻重症新冠病人治疗的这个信心。
那么这个里呢，大家看到呢，就是抗疫孕期抗疫的二号房，和针对下半年防疫的孕期抗疫三号房。那么时间关系呢，我也不多做解释啊。这些方剂呢，都是专门针对新冠的疫情啊，应该讲叫实疫啊。通过孕期学的原理呢，结合《伤寒论》和《腑心诀》开发出来的。那么他们具有呢这个通方的特点。只要是因为新冠疫情或者是当下的这个时疫，就更准确一些是当下的时疫而发病的患者，那么根据原方使用都可以起效，它具有很强的这个可复制性。当然了，我们在整个的这个救助的治疗过程中呢，那还需要根据病人的先天体质情况，大于 DNA 情况要做出呢有针对性的加减，这样呢我们才能够最大幅度的提高这个治疗效果，缩短治疗过程，加快病人的这康复速度。那么接下来的这个病例呢，病人呢就是有两家人，十口人年龄组呢具有这个多样性，有成人有小孩，那么同时呢他同时期的发病啊，那我们呢还是用同样的指导原则进行救助，结果那会是怎样呢？我们先看一段视频。最近在大家都好吗？你好，对，大家都好，现在都没问题。没有问题，疫情已经基本上就挺稳定了，现在是吧？是这样的，当时呢是我老公的哥哥，他是先开始不舒服，他当时呢就开始感到是头痛，还有点热，发烧的感觉。然后呢，我们也没在意，就觉得可能是普通的伤风感冒。就三四天之后，我老公也感觉也有点烧，然后他整个人就很累、很乏力的那种，就所以。但是，然后我老公也是有，后来刚好我女儿也发烧了，她烧了39，那一天我女儿烧的那一天，我才去住院。然后呢，我就找了我们的那个关于症状什么，然后我那天我记得我那天跟谢主席通电话的时候，我还说，我说我从来都没有发过烧，我说感觉那几天我老公他们生病的那几天呢。我自己也感觉好像脑袋整天晕沉沉的，后来我也就是讲电话的那个时候我去测了一下，那好了，我就想呢，下面呢我就想就请我们的这个案例的主治医师王鹏医师呢给大家做一个简要的一个汇报。那好，王鹏还在吗？在的。好嘞，现在就交给你啊。好的。各位老师好啊。受团队的委托呢，我把这个我们在英国运用5067辨证和治疗预防新冠的一些体会呢跟大家汇报一下。刚才大家看到这个视频呢，就是我为伦敦这个一家人做了一个回访。由这个女主人呢简述一下当时起病的情况。大家也听到了。最初呢，她是女主人的丈夫的哥哥发病，然后是她老公，然后是她的大女儿，后来到她本人。他们的不同的症状都是出现的头痛、咳嗽、发热、腹泻、味觉和嗅觉减退，是相继发生的。他们是在3月29号打电话给我们团队，希望得到帮助。他们两家呢，一共10口人住在一个 house 里头，一个大 house 里头。在一周之中，这家中的3位成人和一位小孩先后发病。那么呢，他们自行服用了一些退烧药和感冒药物，没有得到明显的缓解。因为呢，他们从事的是服务性的工作，所以自认为呢感染可能性比较大。那么家庭其他成员呢，这个包括5名小孩呢都没有，当时没有症状，只是几位大人有症状。在当时这种情况下呢，英国的 NHS 呢是不会予以考虑这个接受治疗的，他们打电话了，就建议呢在家里隔离，视病情的情况以后呢再跟他们进行联系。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呢，就很容易
把一些轻症耽误治疗也转换成重症，向重症转变。例如刚才边锋介绍的那个例病人 Michael， 英国病人 Michael， 他已经被 NHS 确诊为新冠病人了，又是年岁很大一个老人，结果呢还是让他在家里头自我观察，所以这种情况下很容易导致这个疾病加重。那么我们呢，这个团队呢，在接到这个电话的当晚，马上就建议全家采取隔离措施，把发烧的这个人和被发烧人暂时进行隔离。转天上午，我呢对这一家人做了详细的这个在线的问诊，并将病人的一些资料发回了我们团队进行分析和讨论。我们根据当时英国流行病学和全家相应感染一些特征呢，认为属于新冠的高度疑似群聚感染。我们当时分析的时候，有一个主要的一个参考指标呢，就是他的嗅觉和味觉的消失，这个指标当时引起我们重视。后来呢，在近期的这个《柳叶刀》杂志上呢，也发表论文，说是呢，新冠病人的味觉和嗅觉的消失可以作为诊断的一个主要的一个依据。所以呢，从后来我们对以前病例的一些总结上看，当时的诊断还是比较及时和准确的。当时呢，诊断以后呢，我们结合每位病人的孕期体质，分别呢给予的呢孕期的一号方和二号方加减，进行有症状患者及时的治疗，同时建议密切接触者、未发病人服用我们的预防方进行防治。这里呢可以提到，这个预防方呢是我们在英国疫情初期的时候，就运用王家鹏老师五运六气理论指导配置了一批这个药片，把它分发给了我们周围的数百名亲朋好友，以及呢一些接受西药的西人。这些服用这个预防方的人，到目前为止的反馈，没有一个人出现新冠发病的报告，所以效果是非常显著的。我们给出的这个一号方、二号方以后呢，在当天就把药送到了这个病人的家里头，患者家里头。同时呢，为了方便沟通，我们和病人家庭呢建立一个临时抗疫小群，在群里呢及时的指导和解答他们的问题，对他们的饮食、作息、服药的方法进行及时的更新和指导。我呢基本上早晨每天的早晨、晚上在群里的进行这个在线查房，了解他们每个人用药后的反应，对他们的用药的剂量还有用药的时间进行调整。五天以后呢，这四位患者的症状就基本就全部消失了。我们呢经过慎重的会诊以后呢，就建议两位症状比较严重的患者，就是他于伦的哥哥和牛伦的这个丈夫，继续服用五天的一号方加减进行巩固治疗。其他的人呢，包括小孩，减量服用预防方继续观察。经过总共十天的中药治疗，四位有症状患者临床症状全部消失，可以说是临床痊愈。同时服用中药预防方的六位家人，包括五名儿童，没有出现相继感染的症状。所以呢，从这个案例呢，我们就可以说明，在治疗和预防新冠的过程中，对病情的进展把握非常重要，要及时的调整用药，还有用药的剂量和药位，在孕期理论指导下呢，能够达到非常好的预防和治疗效果。所以综上所述呢，面对这个新冠疫情，我们的中医药无论在治疗还是预防上，都体现和发挥出了非常非常重要的作用。谢谢大家，我现在把这麦克风交给边锋，谢谢。好的，谢谢啊，谢谢王鹏医师，谢谢王鹏医师。那么呢，我们在临床上啊，还关注到了另外一个现象啊，那就是说，但凡这个出狱的新冠患者啊，都会在不同程度上呢出现这个体罚的现象。那有一些呢，他从一开始就贯穿始终啊。为什么会这样呢？道理其实就很简单啊，少阳向火啊，或者说这次病因直接造成的呢，就是肺经受损，
当然了，热湿是这次这个疫情的这个主因啊，热伤肺啊，过度的湿啊，伤脾啊，肌肉酸痛、乏力、气虚，这都是必然现象。那么对于愈后呢，在基本症状消失的情况下呢，我们还不能够掉以轻心，尤其是中国人。那白人呢，我们看到是土中金啊，金非常的强大，所以说呢，他在愈后呢，他就非常的好，那不需要多长时间就能够完全恢复。那你看看前面我们讲的这个 Michael 这个病例，他是个白人，那虽然80高龄了啊，还有一长串的这个基础病，他愈后非常的非常的快。那黄种人呢，他属于土中土，那金不仅受损，那么金的源头土，其母呢，他也受损，所以说呢，会需要更多的时间啊进行恢复。那么后期的治疗一定要加强饮食啊、营养啊。那么药物治疗的话呢，一定要考虑到固脾土。你像人参、党参啊的量呢，就可以适当的加大。那么，总之呢，原则就是如此啊，灵活掌握。最后，那黑人呢，他属于这个土中水啊，死亡率就是最高。那么从右边这张NHS 的统计图，我们大家呢就不难的看到，英国每10万的住院就诊病人之中，只有15个中国人啊因为新冠而死亡，而英国白人的死亡人数几乎是中国人的一倍，27人。加勒比海黑人的死亡人数呢，就超过了中国人死亡人数的4倍，为78人。当然，究其原因呢，除了中国人的防范意识比较强之外，安全措施做得好啊，跟另外呢，跟中医药的有效介入呢，我们认为呢不无关系。那么经过以上的案例分享，那么大家不难看出，我们的治疗思路呢可以总结呢如下：第一，首先啊，通过五运六气先天体质分析图啊，分析出可能出现的致病因素啊。第二啊，在五运六气理论指导之下啊，进行辨证论治啊，抓主要矛盾啊，决定是神机还是气力病。那么第三呢，以经方啊，我们主要是以《伤寒论》和《辅心诀》啊组成的这抗疫系列方剂啊为基础，随症加减，有的放矢。第四啊，密切呢关注病情的传变走向，及时调整用药用方。那么最后呢，我还想补充一点，就是说啊，欧洲和英国的行医环境呢与中国和港台地区不同。那因为受到这个欧盟法的制约啊，那很多中药呢就被限制或者是被这个禁止使用。那比如说在国内啊，被列为这个中医新冠临床治疗期首选的清肺排毒汤，那么里面打头的第一位主要麻黄，那么欧盟法规定呢，每剂量不能够超过 0.6 克啊，每日的用量不能够超过 1.8 克。那另外还有像细辛、时针、石膏等等，都是明令禁止用药。所以说这样的好方啊，我们在英国却无法使用。所以我们必须呢因地制宜的采取一些折中的方案。那么通过本次疫情啊，新冠疫情的临床实战，那么在五运六气指导之下呢，伤寒论配合这个辅循诀系统主方后，那么其用药用量都非常的短小精炼，不需要大方大量，那么也能够频频取得良效，很值得呢研究和推广。那么好了，经过我们呢今天短暂的这个分享啊，我们向大家汇报了我们英国抗疫团队本次在英国的新冠疫情之中所取得的一点点小小的成绩。那我们简要介绍了如何通过五运六气的方法啊进行诊断和这个指导用方用药。我们还着重分析了两例较为典型的这个临床案例，确诊病人 Michael 案和这个2家10口人的集体染病救助案，以及
如何结合五运六气的方法，通过网络问诊、邮局速递等等方式啊，实现这个远程治疗，成功救助确诊新冠和疑似病人的全过程。那么在当前啊，网络问诊、远程治疗逐渐成为一种新趋势的情况之下，通过五运六气理论啊，进行分析诊断和指导治疗呢，都展示出了其极大的优势和广阔的应用前景。那么从我们的经验来看，可以说针对英国特殊的中医职业环境，在非常有限的资源之下，中国传统中医、经典中医五运六气理论是可以有效结合实际情况灵活运用啊，为英国乃至世界范围内的抗疫工作啊，做出积极有卓效的而令人瞩目的贡献的。好了，那么我们呢，英国五运六气抗疫团队本次的汇报呢，啊，就到此就结束，希望呢对各位呢有所帮助。接下来呢，我们也期待啊聆听陈景华博士啊关于新冠肺炎流行病学以及韩金岩教授啊关于中医药治疗热病的精彩讲座。我再一次呢谢谢林志秀教授，谢谢张忠德教授，所有的成绩和荣誉属于我们共同的中医事业，属于我们整个团队，谢谢各位。